經是深秋，夜色來得倉促微涼。返程的車內，我指尖死死貼着口袋裡的運檢單，薄薄的紙面揣着我整晚藏不住的雀躍。整整3年，我是顧衍之最溫順懂事的未婚妻，收斂所有稜角，遷就他的清冷寡言，熬過無數個他深夜不歸的空寂日夜。我以為這段相敬如賓的婚約只會平淡耗下去，卻意外迎來了屬於我們的孩子。我滿心期許，以為這個小生命能捂熱他冰封的心，撫平我們3年的疏離。可推開別墅家門的那一刻，等來的不是溫柔問詢，而是他毫無轉圜的冰冷宣判：給你10億，我們退婚吧。空曠的別墅只剩一盞暖黃落地燈，微弱的光線暖不透滿屋寒意。顧衍之立在落地窗前，背對着我，指尖夾着一支煙，煙灰缸裡堆滿煙蒂。我陪了他3年，深知他素來自律克制，唯有極致煩躁時才會這般放縱。心底的歡喜瞬間碎成泡沫，洶湧的不安席捲而來。他緩緩轉身，金貴清冷的臉上沒有半分情緒，深邃的眼眸平靜無波，絲毫不在意我連日奔波的疲憊，也不問我去往醫院的緣由。不等我開口說出懷孕的喜訊，他再次冷聲重申退婚的決定。茶几上那張10億支票，花紋刺眼，長長的數字狠狠刺穿我3年的真心。3年青春，滿心偏愛，日夜守候，在他眼裡不過是一筆可以用錢買斷的交易。我喉嚨乾澀發緊，帶着一絲可笑的試探：是因為夏悠悠離婚了嗎？顧衍之沉默着，偏頭避開我的目光，沒有否認。這無聲的回應比任何狠話都傷人，像一把鈍刀，慢慢磨着我的心口，讓我連自我欺騙的餘地都沒有。我終於徹底清醒，3年的朝夕相伴，不過是他白月光缺席時的消遣。他偶爾的溫柔，從來都不是動心，只是敷衍的憐憫。他習慣了我隨叫隨到，習慣了我的包容遷就，便理所當然地忽略了我的所有付出。如今夏悠悠歸來，他心心念念的人重新出現，我這個多餘的未婚妻便被他毫不留情地果斷捨棄，成了他圓滿舊情路上最無關緊要的絆腳石。心口酸澀絞痛，淚水在眼底打轉，我卻死死忍住，不肯讓自己的真心顯得廉價狼狽。極致的心痛過後，只剩徹骨的自嘲。我微微顫抖着抬手，拿起那張支票，清晰看見他眼底一閃而過的放鬆。他篤定我會哭鬧糾纏，卑微挽回，卻沒料到我會這般平靜坦然。我將支票妥善收好，又把運檢單往口袋深處塞緊。這個孩子曾是我贈予他的驚喜，如今成了我獨自重生的唯一鎧甲。好，一字落地，無質問，無挽留。我轉身走向玄關，步履平穩決絕。走出別墅，深秋夜風刺骨，吹醒了我最後一絲幻想。暗處的淚水終於滑落，我仰頭強忍，絕不只為薄情之人落淚。我輕輕撫過平坦的小腹，心底篤定，從此我和孩子相依為命，斬斷與顧衍之與經世的所有糾葛。我連夜打車奔赴機場，用自己的私人賬戶買下最快飛往海城的機票。這座困住我3年的繁華城池，滿是落空的期許，我再也不願停留。登機前，手機彈出顧衍之的未接來電和消息，寥寥一句回來談談，可笑又敷衍。我利落拉黑刪除，徹底斬斷我們之間最後的牽連。飛機升空，失重感裹挾全身，隱忍的淚水無聲滑落。
這是我為顧衍之流的最後一次眼淚。3年深情與執念，盡數隨風落幕。2小時後，航班落地海城，溫潤的海風裹挾着草木清香，吹散了京市的冰冷壓抑。我入住臨海酒店，望着海面點點漁火，疲憊躁動的心終於歸於平靜。次日清晨，暖陽治癒溫柔，我徹底收拾好心情，在海城近郊租下1線海景公寓，清幽安靜，適宜安胎靜養。我將10億支票存入專屬保險櫃，當做我和孩子未來的生活保障，坦然收下這份遲來的虧欠彌補。隨後換掉手機號，斬斷所有京市人脈與過往，那個為愛卑微討好的許知意徹底留在了過去。海城的日子溫柔緩慢，慢慢治癒了我過往的傷痕。沒有無休止的等待內耗，沒有小心翼翼的討好遷就，沒有求而不得的痛苦糾纏。我終於不必圍着別人的人生打轉，可以好好偏愛自己一次。我每日晨起，聽窗外清脆鳥鳴，看海平面升起的朝陽。午後倚在陽台曬暖融融的日光，翻看孕期書籍，學習養護知識。傍晚，慢悠悠下樓採購新鮮果蔬，烹煮清淡適口的3餐，過着平淡卻踏實的煙火生活。孕期孕吐的煎熬時常襲來，無數個清晨，我吐得渾身脫力，胃裡翻江倒海，孤單無助的情緒層層翻湧，無人分擔，無人寬慰。可只要掌心輕輕覆上小腹，感受到腹中小生命微弱卻真切的悸動，我便會重新攢滿前行的勇氣。我刻意精簡社交，待人溫和，卻始終保持疏離，安靜安胎，靜心靜待屬於我的新生。街角的時光轉角書咖成了我唯一的慰藉。店主程朗乾淨溫柔，純粹赤誠，待人分寸得當。一次午後，他不慎失手將書本砸在我的腳踝上，滿心愧疚，細心避開咖啡因飲品賠罪，還憑借照料產婦的經驗，溫柔留意我的孕期狀態。這份不帶功利的善意，是我離開京市後最溫暖的救贖。此後我常去書咖靜坐，程朗始終體貼溫柔，默默照料，卻從不打探我的過往，尊重我的所有疏離。久而久之，我卸下防備，漸漸相信世間自有真誠溫暖，也篤定自己能在這座小城扎根重生。千里之外的京市，顧衍之徹底陷入焦躁與悔恨。我消失的18個小時裡，他獨坐空房，煙不離手，滿心都是慌亂無措。他早已預判我會糾纏挽回，篤定我離不開他，卻萬萬沒想到我會這般決絕，悄無聲息，徹底抽身，不留半點蹤跡。助理的調查報告字字戳心。我連夜孤身離京，未動他半分錢財，斷絕所有社交，不是一時賭氣的散心，是蓄謀已久，絕不回頭的徹底告別。顧衍之這才幡然醒悟，3年來我的溫順守候，百般遷就，毫無保留的付出，從來不是理所當然，是我耗盡滿腔真心的偏愛。他一直篤定我永遠不會走，篤定我會停在原地等他回頭，所以肆意消耗我的愛意，漠視我的真心，將我的溫柔視作廉價附屬。可他忘了，再炙熱的愛意也經不起常年冷落，再執着的真心也會被失望耗盡。一旦愛意徹底消散，我便會決然離場，不留一絲餘地。濃烈的恐慌徹底席捲其身，他動用所有人脈資源、產業渠道，瘋了一樣追查我的下落，方寸大亂，全無往日運籌帷幄的冷靜自持。海城的安穩終究被徹底打破。某日午後，
我提着甜品去往書咖，抬眼便看見馬路對面那輛熟悉的黑色賓利，刻入骨髓的熟悉座駕，瞬間讓我渾身血液凍結。我拼命躲藏逃離，拐進僻靜窄巷，扶着牆壁大口喘息，冷汗浸透全身，荒謬與憤怒湧上心頭。是他親手用錢買斷關係，將我推入絕境，如今卻千里追來，不肯給我半分安穩。我輕撫小腹，暗自立誓，無論他如何糾纏，我都要拼盡全力守護我的孩子和新生。自此，我徹底閉門閉室，不再去書咖，不再散步，只在清晨人少時快速採購物資，小心翼翼躲避着他的蹤跡。程朗察覺我的反常，溫柔問詢，我只能借口推脫，滿心戒備。當顧衍之拿到我懷孕的調查報告時，徹底墜入深淵。4-5個月的身孕，清晰的時間線，殘忍印證了所有真相。他遞出10億支票，決然退婚的那個夜晚，我正懷揣着他的孩子，滿心歡喜，期待未來。他終於讀懂我那晚的平靜，不是妥協釋然，是徹底心死。他自以為的體面補償，是對我最極致的羞辱。他親手推開身懷身孕的我，讓我獨自熬過兇險的孕早期，獨自承受所有痛苦、孤獨。滔天悔恨席捲而來，他砸瘡泄憤，皮肉的疼痛不及心口1/1000的酸澀。他終於明白，自己的權勢財富贏不了真心，守不住摯愛，更換不回曾經。他拋下所有工作，不顧一切奔赴海城，只求道歉彌補。急促輕柔的門鈴聲響起，我透過貓眼看見一身風塵、憔悴狼狽的顧衍之。昔日金貴冷傲的男人，髮絲凌亂，眼底青黑，褪去所有鋒芒，只剩卑微慌亂。我心底冰涼，終究躲不過這場糾纏。我拉開門，扣緊安全鏈，只留一道縫隙，隔絕所有靠近。他的目光瞬間鎖定我微隆的小腹，瞳孔驟縮，聲音沙啞破碎：“孩子。”顧先生，有事直說。我語氣冰冷疏離，劃清所有界限。他放低姿態，帶着小心翼翼的懇求：“之意，我們好好談談，讓我進去好不好？”“不必。”我拒絕的乾脆。3個月前，你用10億買斷了我們3年的所有關係，銀貨兩訖，互不相欠。他神色慌亂，語氣急促狼狽：“是我錯了，我太蠢，太自負，我不知道你懷了孩子，若是知曉，我絕不會退婚。”我抬眼直視他，字字鋒利：“知道了又如何？你會放棄夏悠悠，收回退婚的決定嗎？在你心裡，我從來都是可以隨意打發的附屬品，你的道歉太廉價，我不需要。這個孩子，從你選擇用錢打發我的那一刻起，就與你無關，你買不回過往，更得不到我的原諒。”不等他辯解半句，我猛地抬手關門落鎖，厚重的門板徹底隔絕了他的身影與聲音。隔絕他的瞬間，我緊繃了許久的神經驟然斷裂，渾身脫力，順着冰冷的門板緩緩滑落。小腹傳來一陣細微又明顯的墜脹酸軟，帶着淡淡的不適感，提醒着我孕期的脆弱與不易。我蜷坐在地，抬手輕輕安撫腹中孩子，強忍心底翻湧的酸澀與委屈。我清楚知道，這只是糾纏的開始，以顧衍之偏執強勢的性子，絕不會輕易放手。往後的拉扯與糾葛，或許會源源不斷，無休無止。可我早已做好了萬全準備，無論如何，我都絕不會再退讓半分。數日後產檢，程朗放心不下，全程陪護。產檢結果一切安好，
可走出診療大廳的瞬間，我再次撞見顧衍之，而他身側，夏悠悠親昵挽着他的手臂，姿態溫婉，刺眼奪目。我徹底看透，他的悔恨與彌補，從來都是自我感動的假象。一邊追着我求和懺悔，一邊照舊守護白月光，從未打算真正割捨。夏悠悠率先上前，語氣溫柔，卻帶着居高臨下的試探。之意，你獨自懷孕太辛苦，跟我們回京市吧，條件你隨便提。我眸光發冷，淡淡反問，夏小姐是以什麼身份跟我談？顧太太嗎？夏悠悠臉色瞬間僵硬，顧衍之立刻甩開她的手，焦灼解釋，之意，我和他毫無關係，是他執意要來。不必解釋，我冷聲打斷，我的人生，我的孩子，都與你們無關，我這輩子絕不會再回京市那座牢籠。情緒劇烈起伏的拉扯，徹底壓垮了我孕期脆弱的身體。坐進車裡的瞬間，強烈的眩暈和小腹墜痛席捲全身，細密冷汗浸透衣衫。程朗瞬間慌了神，驅車疾馳趕往急診。身後顧衍之的車子寸步不離，看着我痛苦蜷縮的模樣，他眼底盛滿瀕臨崩潰的恐慌。車停穩的瞬間，他瘋了般衝上前，卻被程朗死死攔住。滾開！程朗厲聲怒吼，當初是你棄他不顧，如今又把他逼到絕境，你根本不配靠近他和孩子。程朗溫柔抱着我衝進急診，劇烈的疼痛吞噬了我的意識。陷入混沌前，我只聽見顧衍之撕心裂肺的懺悔哀求，可隨着產房大門閉合，所有聲響盡數隔絕，他的一切再與我無關。產房外的走廊，燈光慘白冰冷，空氣凝滯壓抑，是無盡的煎熬與折磨。顧衍之頹敗無力地坐在牆角，挺拔的脊背徹底佝僂，狼狽不堪，死死盯着前方鮮紅的手術鐘指示燈，眼底猩紅一片，布滿密密麻麻的血絲。極致的悔恨與恐慌將他徹底淹沒，每一秒的等待都是對他最殘忍的凌遲。程朗暴斃站在對面牆邊，冷眼看着他失魂落魄的模樣，語氣平靜，卻字字如刀，直直扎進他的心底。他獨自熬過最艱難的孕早期，一個人扛着孕吐的折磨，一個人面對未知的風險，小心翼翼守護着你的孩子。是你親手碾碎他的真心，親手把他逼到絕境，你的後悔來得太晚，也太廉價了。漫長等待過後，一聲清脆啼哭劃破死寂，孩子平安降生。我緩緩甦醒，渾身虛弱無力，入目便是守在床邊的顧衍之。他憔悴狼狽，眼底猩紅，掌心緊緊攥着那張被我珍藏許久，早已被體溫磨舊的孕檢單。見我睜眼，他眼底亮起微光，聲音沙啞疲憊。是個健康的小男孩，只是早產需要進保溫箱觀察，各項指標都很穩定，眉眼很像你。得知孩子平安，我心底所有煎熬都有了歸宿。之意，對不起。他俯身低頭，卑微到塵埃裡。是我愚蠢自負，踐踏你的真心，辜負你的偏愛，把你逼入絕境，我真的知道錯了。他伸手想觸碰我，被我側身避開。避開他的那一刻，我心底最後一絲執念徹底消散。歷經一場生死陣痛，我徹底釋懷，無愛無恨，無癡無念。我平靜開口，語氣疏離堅定，顧衍之，我不剝奪你的父親權利，你可以探視孩子，但他的撫養權、成長教育、生活起居，全部由我全权決定，你無權干涉。那10億我會留下，這不是補償，
是你該承擔的撫養費、教育基金，是你虧欠我的青春與真心，我拿得心安理得。至於我們，早在你遞出支票的那一刻，就徹底結束了。我不會恨你一輩子，也絕不會原諒你。愛你的熱忱早已耗盡，往後我只想守着我的孩子，安穩度日，為自己而活。我閉眼輕聲道：你走吧，我需要休息。顧衍之緩緩起身，背影落寞頹然，聲音破碎沙啞。我不奢求原諒，餘生我會傾盡所有，彌補你和孩子。房門輕輕閉合，徹底隔絕所有愛恨、糾葛、遺憾與糾纏。暖融融的陽光透過落地窗鋪滿整間病房，溫柔又治癒，一點點撫平我身心的傷痛與疲憊。我抬手輕輕撫過平坦柔軟的小腹，心底澄澈通透，無比堅定。手握時亦底氣，深擁至親軟肋。我再也不是那個圍着顧衍之打轉，為愛卑微討好，滿心執念的小姑娘了。過往的愛恨嗔癡、遺憾委屈，盡數翻篇落幕。徹底掙脫情愛枷鎖的我，終於為自己而活。新生已然開啟，前路溫柔明朗。我與我的孩子，終將在這座治癒人心的海濱小城，歲歲安然，歲歲明朗，奔赴屬於我們的嶄新餘生。